它有非常多的 Made in China 的东西。兄弟们，卡特展台每次的人都比较多哈，又逛了一下，又跟一些销售来交流了一下，卡特设备看的也比较多，就是有点感触吧。跟兄弟们聊一下啊，卡特这个公司为什么说能是全球的工程机械行业的老大？我觉得它的格局真的是不一样哈。现在我逛下来，卡特某种意义上来讲呢，我觉得给我们中国制造也是侧面的在宣传中国制造，因为卡特你看这个整个的展场的这个产品来说，它有非常多的 Made in China 的东西，而且你问他们呢，他们会告诉你这是 Made in China， 但是他们也会告诉你不是所有的都是 Made in China， 他说的就从2吨到55吨都是。但我们也知道啊，就像卡特395这种产品，也就是在中国生产，客户咨询的时候，他也会问这个车是哪里的，那卡特就会告诉他是 Made in China。这个我觉得某种意义上来说啊，对中国制造这个词儿来说呢，包括对我们在中国的其他同行来说，卡特的这种宣传呢，我觉得也是有一定的帮助的，也代表了我觉得中国制造的实力和能力。的确有一部分老外还是有一定的有色眼镜，但是我觉得卡特这个全球 No.1 的企业，他也不傻，对吧？他为什么要用中国的工厂呢？当然他有他的一套控制的体系，能把这个品控做好，但是同样也是相信中国制造的实力的。